Hello，这里是校园再友，欢迎来到我们的最后一个技法，就是转场。转场的话，其实在动态设计里面用的非常的常用。为什么我把这么常用的放到最后面呢？这个是为了让大家能看到最后面，是吧？好，那么这个转场呢，我用的是一个动接动的转场啊，可以看到我右边的这个例子呢，就是这个镜头啊，它有个加速减速的过程，然后一切到下一个镜头，正好这个两个镜头速度是相接的。所以此次案例呢，我们主要是谈剪辑里的动接动。我们在第4个技法触发，其实也是转场的一种触发的这个镜头切换呢，其实是一个预备镜头，然后切到一个结果镜头啊。那么我们这个地方用的主要是动接动了。动接动的话，很多人可能听过，它是剪辑里的一个最常见的或者最基础的手法。那么动接动呢，我进行一个举例，比如说有物体的动接动，比如说我有个镜头，篮球是往右边冲出画面，然后再接一个镜头，那小鸟从左边入画，那么这个篮球丢出去和小鸟入画两个镜头就以两个动作相接的方式把它拼起来了，是吧？好，比如说镜头运动也可以动接动，比如说我的镜头 A 从左旋转到右，然后切到 B 镜头也是从左旋转到右，有些两个镜头的运动是一致的，速度也是一致的话，那么你两个镜头相接也是能接起来的。这是常用的这种动接动的举例，当然你可以两个混用在一起，比如说你的镜头也在运动，你的物体也跟着在运动，是吧？接到下个镜头的话，动作也是相接的，那也可以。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4节课我们已经看过的那个剪辑的参考片，那个参考片呢基本上就涵盖了剪辑基本里的所有手法。当然，它动接动是用的特别多的，比如说一个球变成个子弹，子弹变成个鸟，是吧？鸟然后变成个什么跳水运动员，他们的动作是相接在一起的，这样呢很方便大家更深入的理解动接动是什么意思。我们还是一起再看一看。Is much.好，这回呢，我给大家简单的剖析一下哪里是动接动，哪里是这个触发镜头。好，我们来简单看一下前面的啊，我把这个静音了先。好，比如说它这个子弹，它从这边打到这个里面，然后这个里面就产生的结果，对吧？爆炸了，所以这就是一个触发的那个相接，是吧？子弹打到这个里面爆炸了啊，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比如说这个部分，它这个球砸到这里，鸡蛋触发鸡蛋爆炸，是吧？这是一个触发动画。然后呢，鸡蛋爆炸的那个东西呢，一直往右传递，这就是动接动了。然后动态一直镜头之间相同，一直延续下去了啊，动接动。这里有很多触发，这里也是动接动，接到这里，然后这里动接动，你看那个鸟，这个也不是鸟吧？这个也是鸟，它是同一个鸟。你看两个相同的这个运动的位置，接到下一个当然，它这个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剪辑它是拼接不同镜头拼接在一起。当然，你剪辑也是可以，就是镜头直接切换，就不会像这样子像拼在一起的，也是一样的意思啊。我只是给大家看，这里都是动接动，这个物体打下来，然后正好从镜头上面下来，两个动画是相接的具体的话我就不再分析了反正是一个这样子的简单跟大家说一下。那接下来我们打开 CCD， 我们简单的演示一下一些动接动的转场，就非常简单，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好的，我们来到我们 CCD，那我们就要
做至少2个镜头，然后去完成2个镜头的这样子的流畅的转场。一般来说呢，你需要单独做一个镜头，把它渲染出来，然后导到 A1 里面或者 PR 里面，然后再单独渲染2个镜头呢到 A1 或者 PR 里面进行剪辑。为了方便呢，我这次就全部在 CCD 里面进行剪辑就好了。当然，这个办法呢不是很常用，只是因为我们这个案例比较简单，所以我就在 CD 里面这样子来直接剪。这样的话比较直观。好，我们首先呢还是要建个方块。我们假设这是第一个镜头我们先打个组，我们把这个打个组叫镜头 A。这个镜头 A 呢里面有一个方块，然后呢我的想法是，我现在有个镜头 A， 然后我还有一个镜头 B， 我们再新建个镜头 B。那么镜头 B 呢，我可能是另外一种图形，比如说就是三角形，好吧？好，然后打个组，把它叫镜头 B。哎，镜头 B 镜头 B。那我现在有2个镜头，一个是方块，一个是三角，然后我需要它们2个有比较有趣的转场。一个最简单的方式就是这样子的，我让镜头 A 有一个比较有趣的镜头运动，然后接到镜头 B 也是同样的镜头运动，2个镜头运动相接呢，就能2个镜头就接过去了。好，我们先把镜头 B 给隐藏一下，我们看镜头 A， 我们在镜头 A 里面新建一个摄像机点一下，先放下来。好，我想的是摄像机呢在这里旋转，然后再接到下一个镜头 B 也是旋转，那么2个摄像机旋转呢就能正好相接。如果你要做摄像机旋转呢，如果你直接 K 这个旋转，它就不对，对吧？它是以摄像机为中心旋转，我想要是以方块为中心旋转怎么办呢？我们直接新建一个空物件，那空物件正好是跟方块是同一个位置就行。然后呢，把摄像机放在空物件下。好。我们直接旋转这个空物件，那么摄像机就会跟着动了，就会按这个坐标轴中心来动，这样就是对的。我们把这个叫做旋转旋转动画。好，那我首先在镜头 A 我简单做一个旋转动画。那么旋转动画呢，我就一开始可能是-80，然后呢可能转到46的时候转成正80，就是一个这样子简单的镜头旋转，是吧？我就简单这么 K， 我先不管，然后呢，我再把镜头 A 给隐藏掉，我们做镜头 B。你是可以分开2个那个项目来做的我是为了方便所以做在一起了。镜头 B 呢，我先把摄像机解锁。镜头 B 其实我也想做一个要接起来的话，那镜头 B 也得是个摄像机旋转动画，跟前面那个摄像机是匹配的，一模一样的。当然你可以直接我复制一个出来就好了，对吧？但是我还是为了让大家认为我是单独在做，所以我就还是新建一个新建一个摄像机，我们点一下往下面，好，然后同样的新建一个空物件，是吧？打在这里，镜头旋转，好，同样的 K 这个空物件就行了。那我们同样的，我们也是数值上其实要跟你前面那个镜头 A 是一致的基本上一致就行。比如说也是46帧，然后改成正的。好，那么我们就有了一个镜头 B， 也是同样的旋转。那接下来呢，我们就需要在镜头 A 与镜头 B 之间完成剪辑，就是镜头 A 转的时候，镜头 A 转的时候，然后切到镜头 B， 那该怎么做呢？当然你可以直接我把这段序列帧渲染出来然后把镜头 B 的序列帧渲染出来到 A 里面，到 PR 去剪辑。那么我们在 CD 里面，我们就用一个工具。这个工具我还是看那个之前那个 Cinvision 邢啪啪他直播他告诉了一个办法，按住 Shift 加 F12，然后输入 Stage 就是舞台。舞台的话 ，CD 里面可以通过舞台来进行剪辑，切换你的这个摄像机，把舞台拼到这里。我拼到2个了，你点一下。比如说舞台的话，它里面有一个摄像机，你把镜头 A 的摄像机命名。把镜头 A 的摄像机丢里面的话，那么你现在的镜头就是镜头 A； 把镜头 B 的摄像机丢里面的话，那么你现在镜头就是镜头 B。那么首先我们是镜头 A 对吧？没有问题，我把它改成镜头 A。然后呢，你找一个剪辑点，比如说我在这里要剪辑，要剪辑的话，你首先得把这个镜头 A 改成镜头 B。好，那么就从 A 调到 B， 然后呢？不仅镜头 A
那么镜头 A 就要消失，镜头 B 就出来，对吧？我们只是切换了摄像机，但是没有把这个内容给显示出来。那么首先把镜头 A 的这个显示呢，到这里让它消失掉。然后呢，我们到镜头 B 这里，让它出现。好，这样的话就完成了一个剪辑，从这里就剪到了镜头 B。哎，可以看到，哎，这样的好像就已经是接上来了，对吧？这就是镜头的动节动。当你两个镜头的运动速度，镜头 B 跟镜头 A 的运动速度，如果是你剪辑那一瞬间是一致的，我们把镜头动画放上来。啊，这个是镜头 A 的，这个镜头 B 的，我还是命个名吧，等会还搞不清，这是 A， 这是 B 的。我们看两个镜头的镜头运动曲线就知道了。当你两个镜头运动曲线是比较一致的，看到两个都几乎是一致的，那么你就能这样子很好的剪过来。当你不一致的时候会发生什么呢？比如说我这个不一致，我们动画看一下，你看，就因为两个速度不一致，就导致它顿了一下，对吧？对，顿了一下。特别是当你变得很不一样的时候，特别比如说我把这个改的完全都不一样，你看，就感觉是两个完全不同的镜头。没有相接在一起的感觉，对吧？所以你要转场的话，两个摄像机的运动曲线，在你的剪辑点那一刻一定要是一致的。我建议大家整体是一致的，就是最好的了。不单单是剪辑点，比如说我这是剪辑点，对吧？跟我剪辑的这里剪辑点是一致的，大家都是这个是一个向上的但是我这两端的也是一致的，这样的话就会让人觉得，哎，你其实是一个镜头，但是你们的物体进行切换的感觉。那我们把这个变得更有趣一点，那怎么变呢？我们找到镜头 A 就是这个方块的，我让它这个运动有个加速减速，可能更有趣一点，因为我们用的是默认的这个缓度，就没什么意思，让它加速减速猛一点。比如说让它有一个慢慢加速，然后呢，等它加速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再剪辑，我们把剪辑的那个关键帧拿过来一下。好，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剪辑关键帧。我们在这里剪的话，就把关键移到这就好了。好，我们找到 B 的那个速度曲线。那 B 的话，我们也要做一个匹配的一模一样的，对没？匹配的，这样的话两个就能剪起来，对吧？那么你就直接从这个镜头到这个镜头了，那么直接相接起来了。动态摄影里面转场的很多情况下都是两个镜头的速度匹配，这样子把它剪辑起来的所以你这个三角形你可以换成任何一个图形都能匹配上，比如说换成一个这个人物，在这个镜头里面，再看一下，是吧？当然，你匹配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你的这个位置就是说速度匹配了，你的两个剪辑镜头之间的内容的位置也要比较类似，这样的话就接得起一点当然，我们还可以优化一下咱们的镜头动画曲线所以你调的时候因为我们现在是在一个 CD 文件里面就可以同时调，但大部分情况呢，我们是分两个工程文件的，所以你另外一个工程文件的这个摄像机运动曲线就一定要去设置的比较匹配一点比如说，我们可以调这样子的。不同的曲线的话，它剪辑点是不一样的所以不是说你调完了你就不管了像这个的话，剪辑点就是在这个位置，因为这个位置正好是一个加速的过程，加速的过程切过去的话，这样子的剪辑点才比较有意义，就正好是突然加速了，那会变什么样呢？就给人一个疑问，然后你正好切到一个人，就是原来加速它变成了一个人，对吧？比如说我把这个曲线放这边来那我的剪辑点应该是在加速的过程中剪，那应该是在这里剪，对吧？这是一个非常快的加速，而不是在这里，因为这里都没速度了。你看没速度剪的话就没啥意思，对吧？就虽然动节动是接上了，但是镜头之间没有让人产生特别有趣的感觉，所以我们把这个剪辑点呢就把它放到这里来，对吧？这里是一个速度的高峰，放这里来，那么它就会，对吧？就平时想你一加速正好切成另外一个物体，就知道你原来加速是有一个结果的，这样的话就更有意思一点。
这是在同一速度的情况下这样的冻结洞是吧？是大家动画摄影用的特别多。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直接来复刻我们的这个例子啊。我们这例子可以看到，哎，所有的点我刚刚都说，它就是在加速的那一瞬间，然后就切到下一个镜头了，对吧？在加速的高峰去作为剪辑点切到下一个镜头，而且呢，这两个镜头的运动曲线是一致的。那这个转一下，哎，转的那个两个运动曲线都是一模一样，所以这样的话就能完全接得上啊。那么我们这个弹跳动画呢，我们就不需要再做了，我们就用上节课已经有的，我们直接去 K 这个摄像机曲线就好了。我们这次 K 呢，就是分两个那个工程文件 K， 就是正常情况下，而不是在一个文件里面 K 啊。刚才一个文件里面我再提一下，只是给大家演示一下，速度相匹配才能接得上啊。那接下来我们还是分两个工程文件，然后我们再导到 A1 里面再去把它剪一下。好的，我这里有一个小球弹跳的动画，也就是第一节课安利做的啊，就是比较简单的弹跳啊，也没有加什么2级动画，就只有1级的往上弹跳动画。这是作为镜头 A， 那么我还有一个一样的，也是弹跳的啊，只是把这个改成一个胶囊啊。可能有朋友问你怎么改的呀？你直接在下面换一个图形就好了，丢到下方啊，把上面的隐藏掉，下面打开，你这样就直接换了一个图形了，是吧？特别快。好，还是回到原样啊。接下来我们就想用摄像机的旋转来把两个镜头这样子接起来啊。那么首先，同样的，我们新建一个空物件，但是空物件可以归到这个物体下方，归为0，再丢上来啊，这样子。这样的话，我就想控制这样子旋转。我们首先，比如说随便找个位置，79关键帧，然后在结尾改成-79，这样稍微旋转一下，播放看一下。我们这个旋转 K 好了以后，我们就要构思咱们的转场该怎么转了。好，我想是这样子的啊，当它跳起来的就这样子，跳起来一瞬间慢一点，然后呢，突然加速切到下一个镜头，是一个这样子的想法啊。因为刚才说了，当你加速的时候切镜头剪辑的时候，这个剪辑点就是比较好的。好，那我们怎么去做到这里稍微慢一点，然后突然一个加速呢？我们就曲线在这调就好了哦，这样子。一个加速，一个加速，中间的话就是一个比较平稳的感觉，对吧？一开始是加速的，这个加速为什么一开始也是加速呢？因为我这个动画是循环的，是吧？所以当你第二个镜头剪辑完以后，又会接到前面来，所以它就是一个循环的这样子的感觉。那么我们把前面结尾都进行一个这样子的加速，加速。加速，这可能加速有点太早了，太早了。好，我这个加速的感觉就是想让它跳起来的时候，然后再平稳一点，跳起来平稳一点。嘿，好，那么我这个镜头就完成了一个这样子的镜头动画。那么我们刚才那个镜头。其实做一个类似的动画就好了，这个镜头做个类似的动画就好了。当然，你也可以不做类似的动画，因为咱们这个镜，如果你不想做循环的，你只是想做一次性转场，那么第二个镜头的动画形式其实蛮多的，我可以多做几种给大家看一下。还考验这个动画，这个动画可以看到，如果你要接下一个镜头，你直接看你的这个曲线就好了，你直接看你的这个地方，就是结尾的部分，这个部分曲线是什么样的？这个部分曲线是一个这样子的。那么你下一个镜头曲线。你可以是这样子的，对吧？就是下个镜头曲线可以是我用黄色吧，下个镜头曲线可以是这样子的，就是这样子把它接上来，应该只能是这样子啊，下个镜头曲线只能是这样子。不过当你下个镜头开始是这样子的以后，后面的这个部分的动画就随便你怎么设置的啊，你也可以这样子，你也可以这样子啊，你也可以这样子，是吧？你也可以这样子，是吧？只要你前面这个部分跟你的这个镜头是相接的，后面的曲线的部分其实就无所谓了。但是我为了做循环呢，我可能下个镜头我也会做这样子的。这样的话，那么这个点就能接得到，它就能
接到这个点来，啊，是吧？这个点的速就能接到这个点来，所以这两个点就能循环起来，啊，是这个意思。切到下个镜头，这个镜头，镜头的动画呢还是同样的，空物件丢进来，然后把下面，我们 K 上面就好了。我们先给它一个，当一定要记住你的旋转的方向也是一样的。我们看一下原来这个方向是什么方向的，这个是从负的到正的，那我们这个也得是从负的到正的啊，负的，然后到正的，看一下，所以说我们开始的这个曲线啊，一定要跟之前的形式是一样的啊，也是这样子一个加速，因为要跟前面的你这个结尾的速度是一致的啊，这个结尾的这个速度是一个树状的切线，所以速度很快。你的这个下个镜头的开始也得是一个树状的，这才接得起来。这样子也是可以，只要你是前面是竖的，就能接上了，所以后面的话是随便你怎么调了，啊，就能接得上。当然，我还是为了保证能这个循环下来，我后面的话也做个这样子的。后面的话这个样子的话也是竖着的话，那它就能接得到你最开始前面的这个动画，那么这两个镜头就可能无限的这样切来切去，就能循环这样动了啊。当然，如果你后面的这个动画这个曲线你不是这样子，你就这样子的话，那么你就不能循环接上它了，因为它的速度是一个垂直的啊。这是镜头与镜头相接一定要注意的，两个镜头的速度要是一致的。这个旋转方向是不是对的？我看一下，一定要注意啊！旋转方向反了啊！这个旋转方向反了，旋转方向反了，好像是它的这个值有问题啊！这个旋转方向是反的，我们可能得把它反过来一下。反过来一下，这个旋转方向就是对的了。所以大家你 K 的时候要去注意一下你的旋转是不是跟之前的这个镜头的旋转方向是一致的。好，那我们现在把两个镜头就直接输出序列帧，我们到A1里面我们来看一下啊，关于怎么输出序列帧呢是这样子的啊，我这边就不渲染出什么样子，我就用拍屏的方式渲染。你把这个渲染模式呢改成这个 Hardware， 然后呢，你可以渲染设置成 MP4， 然后把这个时间归成跟这个数值像的0，对吧？0，然后32，然后再保存到保存一个位置好了。我把它保存到这个转场 A1， 好，叫转场 A1， 那么直接点这个渲染，那它就会以拍屏的形式渲染出来了。好，它就渲染出一个这样子的动画。好，我们同样的找到这个的话，我们也是渲染成这个硬件渲染模式，改成 MP4， 时间要设置好032，对吧？然后我们作为转场 B1， 好，这样渲染一下。我们打开 A1， 我们把刚才两个东西捡起来。好了，我们来到 A1， 我刚才把我们渲染出来的 A1、B1 都弄好了，我们直接拖动一个，拖到这里来，那么就把我们的这样就出来了。然后呢，我们要设置一下咱们的这个的时间，我们点一下合成设置，把合成设置时间改长一点，它现在是33帧，我可以给它加个1，那就变成133帧，把它变长一点。拖动这个条呢，可以把它这样缩放。好，那我们直接把 B1 拖过来，这样的两个镜头这样的剪辑在一起。按理来说，你这样剪的话，应该是能接上的。为什么呢？我们在 CD 里面已经做了预判，预判是说它们两者的这个运动曲线的最后那一个点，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点，最终它最后的运动曲线这个点是往下的。然后呢，我们第二个镜头的最终的这个点，就正好是从往下接上来啊。我把这两个还是再给大家画出来，画出来大家更明白一点。这个是我们镜头 A， 那么镜头 B 的曲线是这样子的，它正好能在 A 的结尾能把它接起来，所以两个镜头呢，按理说肯定是能接得起来的。我们播放一下就知道了。
哎，看吧，两个镜头就接起来了。当然，镜头 B 的结尾也能接到镜头 A 的开场，这也是镜头看曲线就知道了。我们看一下镜头 B 啊，镜头 B 的结尾它是一个这样子的，是吧？我们把它画到镜头 A 的开始啊，是个这样子的。所以两个镜头的这个曲线有点是一致的啊，镜头 A、镜头 B， 那么镜头 B 的结尾也能从镜头 A 的开场接起来，所以两个镜头首尾也能接起来。那我们如果循环播的话，那么它们就是永远都是相接的，对吧？永远都是相接的。啊，刚才我不是跟大家说吗？不一定是两个曲线要一样啊，现在是两个曲线是一样的，所以啊，肯定是接起来肯定是没有问题，是吧？因为首尾也是这样相接。如果我第二个镜头这个弹跳镜头，我开始的镜头的速度肯定是跟你前面这个是一样的啊，那肯定能接起来。但是后面的话，后面这个部分我不想做循环的，那我可以改，我改成这样子。那么它动画就变成这样子了。我把这个动画再挪长一点，比如说比如说64帧，把动画做长一点，大家看一下。我这样能保证前面这个镜头的初始速度跟你前一个镜头的结尾的速度的那个曲线切线相接就可以了，就能接上了。所以不一定要是两个一模一样，首尾都相接啊。我这个只是为了做循环。好，我可以看一下后面的。那么我后面就随便我怎么再加了，反正跟它也没关系了。啊，我后面做一个很复杂的，只要我保证前面这个不动。好，后面做个复杂点的。好，让它慢慢的停下来。好，假设这样子，虽然不太好看，我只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好，我们再渲染一份，那么这个时间渲染到64帧。好，把这个叫 B2。好，我们打开 AE， 把 B2 载入进来。好，我们把 B1 删了。啊，那么 B2 的话，那也是能接上的，因为你这两个镜头的前那段速度是一致的就行。哎，也接上了，只是它后面不一样，那无所谓了。